惊弓之鸟。从前，魏国有个叫更雷的人，非常精通射箭。一天，他陪魏王站在京台下面，看见天空中有只大雁。更雷对魏王说：“我可以只拉弓不放箭，就能把大雁射下来。”魏王说：“难道你射箭的技术真的有那么高明吗？”是的。不一会儿，雁从东方飞来，更雷拉弓虚射，这只雁果真落了下来。魏王见后非常吃惊，便问更雷：“你射箭的技术为什么达到这种出神入化的地步呢？”更雷回答说：“这是一只受了伤的雁。”魏王更觉得奇怪，继续问道：“你怎么知道的？”这只雁不仅飞得慢，而且叫声凄惨。飞得慢是由于身体有旧伤，叫声凄惨是因为离开雁群太久了。正因为它旧伤未好，惊心未定，所以一听到弓弦的声音，就想高飞而逃。结果伤口破裂，疼痛难忍，便从高处掉下来了。